以赛亚书第50章第4节到第9节。至悬的上主甲我讲应该讲的话，互我会晓用话辅助野善的人。伊逐早起甲我叫醒，开我的耳孔，互我亲像学生会晓听授。至悬的上主有开我的耳孔，我无违背，嘛无拒绝。人要拍我，我活骹只片互因拍；人要踹我的喙手，我拄喙皮出在因掣。人侮辱我，甲我撇喙烂，我嘛无黄我的面。至悬的上主有帮助我袂受凌辱，所以我亲像石头坚定面对一切。我知我一定袂拄着见笑。判我无罪迄位得要来啦！啥人敢控告我？咱做阵来去上法庭，啥人甲我作对？做你来控告。看，至悬的上主有在帮助我，啥人会当宣告我有罪？看，控告我的人拢会亲像啥骨气，互咒虫食了了。